行呢，起床了。啊，去洗脸刷牙。那等等我。等呢。有哎，妈妈。哪里？这边没有，要去那边。看那个潮水，潮水往下退，它就出来了。好的，发财，发财！哇，哇，发财好了，哇，全部都是发财哦！啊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眼睛大吧？哇，哇，那个，哇，出来了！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哇一下都查不出来，你看再来，只有早上才有，下午晚上都不会有，因为涨潮一冲上来的，它是就出来了。哇，这5、6个是不是？哇，有的，这里全部都是。等一下，马上来。这里它都进去了。那妈妈螃蟹，你拜托。哎你，哎，这里全都冒出来了。我去打一点水，扬起来。浪来了。等一下，我就把这个丢进去。快点，全都端了。哎呀妈呀，还要洗。全都端了。哇，发财！有的。来啦！你要慢一点，它就端了。慢一点的时候，它就端了。看它的肉，全部都是。我没有看它的肉。有的，有的。快点，快点，这里。来，发财！快点。走。哇，好多好多好多！拿个桶，把那个袋子拿过来，快点！快来！下雨了，还好爸爸拿了一个伞。谁祈求腥風血雨，再種花開，二處赤膽，擠在，橫越長空與山海。哇，发财！老公，姥姥回去了，早点给你养起来。不太好的就是依然下雨了。卖东西的时候呢，要稍微的开心一点，让别人看到这些东西，都觉得说，哎，怎么这个人买东西都不开心？有没有裸仔？要吗？走，我们6斤啊。那个，那个沙白卖完一点，剩下一点我做锅贴吃啊。行啦，拿个刀给爸爸。很难搞，没办呢。一家人搞不开一个百香果，没有我你们就不吃了吗？爱你哦，么么哒哟。老公，等一下你吃完了以后，你去带着孩子去找一下阿姨，然后让阿姨过来帮我搞一下那个锅贴，我做的不是很好，好不好？谁和谁追心刻骨，但未敢愛。誰祈求腥風血雨，再種花開。二處赤膽，從無可替代。我叫你过来叫一下阿姨帮忙啊！阿姨她跟你说了嘛？他看见我在这里干活，不想叫我呀。他怕你打他。阿姨，你能帮我去搞一下那个锅贴吗？我不会弄，然后顺便帮。你在这里过年吗？让小朋友买。
放一包粉，然后把水把它放下去，调均匀，是不是？我们是用手，用手啊。给油，给这个是给盐。只要快哉，雲漸散，走以待。既然難得你在，明月風流，乾杯又再來。誰和誰推弓引箭，伏月翻海。誰和誰惺惺相惜，又在悲哦，学过是人的妈妈，这是这是我跟阿姨学的，为什么猪？韩大儿女啊。来喝碗。根本也不完，这个拉白也很多。一个小朋友拍个鬼嘛！你去不去捡螺啊？很多人村里面的很多人去捡很多螺回来。真的假的？是啊，我们要去捡一点回来。那肯定是昨天那个台风，那个浪很大。昨天，阿姨你帮我带2个孩子。哎，不用说了，去啊！来，快点，多嘛，很多。来，哎呦，你要带4哥去干嘛？肯定要带4个啊！阿平在下面等我们，不知道他那里有没有筐啊？快点啊！船上有筐吗？啊，阿平让我们去捡螺啊！这次的台风真的很厉害哦，那个海浪全部卷上来哦。阿姨，捡到多少啦？哇，密密麻麻都是哦，阿平，你看，发大财！快点拿筐下去！哇，昨天那个台风真的是打得好，那密密麻麻过去，简直是发财，全都是钱，根本捡不完。台风打到这里来，又停电又停水，你说还好？停完电停完水就发财啊！还说感谢这台风，你这个人呢？一眼都看不到头。这个沙滩很大的哦。一般这个拿去旅游去12块钱一斤。今天多啊，8块钱。 8个鬼啊，8块钱卖的。那么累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真的是发大财！你看，密密麻麻的全都是钱哦。你看阿姨才叫专业，我们这哪叫专业？很多，有的被那个风卷破了哦。阿姨，我们等一下拿去旅游去卖啊，你要不要我帮你拿去卖啊？卖了以后我把钱给你啊，那你又要拿到旅游去吃。哎呀，不客气，你都告诉我地方了，有钱一起赚嘛，是不是？根本也不完，这个沙白也很多，但是这个沙白有点小，我都没有要它。是不是根本整不完呢？根本捡不完啊！我觉得应该拿个耙过来一挖，那个沙子里面肯定全部都是。发财！好累。台风一过，那个钉螺全都卷起来了。不捡了，真的是太多了，累，很累。明明刚刚这里捡完了，怎么又有出来了很多？呀，这里我刚刚捡光了，又有很多爬上来哦。它那个水啊，涌上来的吗？不捡了，真的捡不完啊！那个浪一打上来又有，因为台风的那个浪嘛还没完全下去，所以越捡越多，根本捡不完。眼前也是一种烦恼，真的很烦，捡不完。累。老四哥去，走了。那么密密麻麻的，你坐在这里。你不好，你坐在这里，它会浪打上来，打到你身上嘛。打过来都没用啊。捡到2个4螺哟，是有肉的，你看，有肉的，这个也是有肉的。
2个。你看4个，他坐在这里不动的。他整累了。他坐在那里，那个浪一打，他就捡2颗；他那个一打就捡2颗，他那么干的。他不动的嘛。啊，你看，那你那个下面都被他做了一个坑了。姥姥，去卖个好价钱喽！啊，发财！哎呀，姥姥，我们回去卖个好价钱哦。我去洗个澡，就冲完凉去卖钱去。怎么样这好价钱也是8块？8块也很多，也能卖点钱。12块。好，可以。哎，好了。老板娘，16斤。啊，我们走了啊，放这里了。可以。为什么不能？一家一家卖，全部是有肉的。哎，好。6斤2斤2斤4斤。走了，他拿钱去吗？没有，他还没给他。还没给啊，走吧。欠着的。好。喂鱼呀？喂鱼。喂鱼？去钓鱼。你养鱼啊？我们3个去钓鱼。我们也没事，带上我们啊。不带你去，你这么大声，鱼都吓跑了。去哪里钓？啊？去哪里钓？去养猴那里。还没去。豪牌呀？啊。豪牌是我的地盘，你不带上我，等一下我说你偷豪哦。还没去就那么大声了，就跑了。你快点，不等你。好，我也去。戴帽子。阿斌，有人钓鱼啊，你看。哎，跟你比耶嘞。我们用的是那种手线，没有专业的器材。我们当地都是让人拉手线钓的鱼，用的是那种活虾。活虾它在那个水里面会活。这样子，打窝哟！哇，上鱼了！哇，这么厉害的不？我们的一条。哦，可以哦。那我要换地方。又来我们。哎，上鱼，我也上。这么哇，发财哟！我大眼睛。我不信我没有，你们都有。我们勾了活虾，你看一下。哦，下来了。哎呀，又一条，那个最衰的人钓了一天最多的鱼啊！5点了，5点，5点。你不会？喂，又一条。喂，这个是什么鱼？喂，干嘛呀？哈哈，你不要好像很牛的样子好不好？有功哦。我也来了。哎，这么厉害，你有功吗？腊鱼，小腊鱼。什么鱼都有哈。哎呀，好像你，哎呀，沙鳜耶，沙鳜耶！哇耶，那么厉害的吗？你看到没有？这叫夫妻搭配，干活不累。越来越累。哎呦，阿平好像来鱼了。哇，海鲢鱼！哇，小心！看到没有？厉害！打我，快点打我！海鲢！啊！喂！哎呦！喂，快点，鱼跑了！喂！鱼跑了，我以为钓到鱼了，哪里知道这个桶翻了？哪里有钓一条？哪里？哦，你也钓了一条小海鲢。来了，哎，哇，又是海鲢嘞！哇，那么厉害的！来了，真的来了，真的。
我的，怎么好像在动一样的？人都有，人都有，人都有，人都有。来一步有我真的跳楼，哇！答对了，我都说有了。可以了，我再不跳海了，跳楼了。你看维哥这个很大啊，来就是技术，哎，来了，四个来了，喂，维哥也来了，哎，哇！又来，你这个什么狗屎运？点掉。怎么那里这么多海鲢鱼啊？炖香菜，今天真的要炖香菜。晚上香菜鱼好不好？阿皮，这要是没有，我真的跳海哦。啊，来了，又一条鲨鱼发财！这个，我又有一条啊，又一条，我这个小。来了，我又来了。我也来了。哎呀，又一条沙丁！哦，海鲢鱼，我的又来！哇，真的这条很大，拉都拉不动啊！好大！哇，这条好大！海鲢，这就是技术。这个桶养不下了，我们全部养在泡沫箱里面了。回去了，我们阿皮，这海鲢鱼我们全部都拿回去炖香菜。那个贵一点的鱼我们就把它卖掉啊。走。哇，还可以哦。哇，石斑、沙鳖、浮点、腊鱼、19公9斤多鱼，差不多10斤鱼，也能卖个300、400块钱。啊，这个把它放好，这个我拿去做饭啊。腌鱼，好香哦！饭喽！很好吃。吃辣阿皮。这海鲢鱼一定要这样才好吃啊，或者是煮香菜也好吃。那个饵料是怎么办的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你知道你告诉我就行。哎呀，还那么饱来的，不是你，我在这里待就不下去了。哪一个呢？还是那个头好吃。哎呦！哎，去邊度啊？哇！我媽呢排做水泥工咁辛苦，留咗2條芝麻心攞翻嚟煲湯補下佢。哎，呢個我老婆整到好拿手喎。想偷先拿。唔係想食，如果整到唔好食浪費噶嘛，大佬啊！啊，今晚去我嗰度食飯，好嘛？啊，仲話唔係想食？哎，唔買啦，又唔捨得買。今晚過嚟啦。阿姨，等一下我要出去和我老公，你要帮我看一下他。好。哎，等，等一下我和四哥出去啊，你要不要去啊？去啊，来我和四哥走了啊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捡了一个很大的中国参，捡的哟。哇，好多鱼哦。哎，有个螃蟹啊，四哥。啊？哪里是？哦，看到。哎，好。这看都看不见。哎，我这里有一个。水清一点比较好哦，跟着那个流水。走。是头鱼啊？哎，这里有个螃蟹。哪里？抓到没有？哪里？哇，我老公这么厉害的吗？怀孕了。来，回去吧。哎，阿明，这里又有一个。在，跑！对。哦，哎，有没有发现这个跑水哦？它那个螃蟹跟着这个人跑的，跟着走的，它跑得很快的。对，白天的螃蟹哦，哎，厉害，哇！这里一个啊，这里，是软壳的吗？
软壳的，放了没有血，1个半小时4个，又有一个啊。哇，还慢2条，哪里？喂，2条，2条，一条的，哦，一条，这条的，我拉不要吵他，不要吵他，喂，哎，头在这里。喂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哇！喂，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喂，跑了，喂，快点，哇，那边打桶，往上面抬，我看，哇，你看，哇，哎，小心，哎呀，哎呀，喂，快点做！哎，好，不要穿的那个衣服不要穿，就这样子就可以了，快点我给他去养。给养啊，我给他给养。靚嘢你啊，作到我條腰都痛埋。係啊，哇！这里900，你哇数一下。不用數了哇，啊，发达了，哇，爽大货。買個榴蓮吹一下先啦。啊！走。猪脖参其实很简单，最主要是要把它那个表面的皮脂把它刮干净，它比较厚，所以我放在开水里面先把它揉软。我用猪脖参来焖衣。把它捞起来，喝一下冷水，把表面把它刮干净。这里表皮刷干净，一冲，看它就变成这种黑色了。可以切成块了以后再来包，也可以一整个把它包软了以后再放其他的配菜。我一整个拿来包。把水盖过猪脖参，还不够了，要去拿铲子。这是我炖了3个小时的猪脖参，其实我建议用高压锅压，它会快很多。喜欢吃 Q 弹一点呢，就包成这个样子。喜欢吃软糯一点，就把时间包的长一点点。这个把一打开，再把猪脖参。老公吃饭了啊，再把它包软一点，就可以吃饭啦。不是煲汤啊？没有煲汤啊，今天没有煲。我老公占了你的口福，是啊，但是你儿子拿给你吃的被他拿回来了。阿姨又唔係好硬啊，好吃啊，好脆啊，很脆啊，很爽口。我觉得太爽口了，稍微软一点点可能会好吃很多。这个肉煲汤好好的。啊，煲汤很好，很补。你拿去卖了多少钱？500呀。那么厉害？吃了一个榴莲。多少斤啊？多少斤？16斤。16斤啊！对。阿姨，多吃一点。谢谢。不要那么辛苦，好歹水泥工很辛苦的。我知道。对不对？2个儿子1个女儿哦，那么多孩子还要你那么辛苦做什么？
多少斤？母鸡肉。现在这个喂，我一做事情的时候，你又抽。你是不是那么怕他？你是不是哪个？不抽了。那么怕他干嘛？我天天就想着办法给你保命，你天天就想着办法送命。好。喂，你今天的没有什么虾哟，我那个虾不要送货了，你全部拿回去做虾酱嘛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一共只有90斤，走了，回家了。素颜走了啊，师哥，把虾倒了以后放冰，把它冻死再剥虾肉。冰里面把它冻死，不然等一下不好剥壳。来，处理。很多人都知道小鱼时不时都给你们做一些小吃晒的一些干货，也有很多人跟我说小鱼我都拿不到，你卖吧，这样子我就可以吃得到了。认识小鱼很久的人都会知道，我是一个视财如命的人，舍不得买一件新衣服都是去我们家姨那边捡衣服穿。怀孕的时候坐月子的时候都是拼命的出海啊，直播，出了月子又马上又出海了，带着孩子去赶海去收获，大风大浪我都没有怕过。对啊，我也承认我很爱钱，如果我不努力赚钱，我怎么把这孩子养大呀？这两边的老人家父母都已经年纪大了，我怎么让身边和跟着我团队的人过上安稳踏实的日子？小鱼很明白，不能把所有的人情世故都去用金钱来衡量，我也不想把现在残酷现实的生活让自己也变得那么的冷漠。亲情、爱情、友情、陌生人的人情，如果都是用数字计算，那这生活变得太不美好了。这些年我的生活发生了很多的变化，大家也看着小鱼一点点的在变。很多人都跟小鱼说，这些年看着你有多么的努力和拼命，可是我是因为遇到你们啊，是你们这些年的不离不弃和信任，是你们教会小鱼怎么去做生意，才有机会成为一个生意人，是你们让我有努力的机会。我很明白我原本的生活条件是怎么样的，是怎么样把现在的生活变好的。我不会用这么多年的积累和信任随意的去买卖。小鱼很懂现在的生活来之不易，可能小鱼时不时做一些这些小小的吃的，显得很微不足道，太多的人可能都拿不到，但我想把这一份心意用我的方式撒出去。我做的不仅仅是吃的，还有这些年小鱼对你们的感情，时不时做的这一些吃的都拿去卖了，这个菜的味道它也就变了。我不想把我的这一点点心意都把它卖掉。搅拌均匀，最后把所有的水分全部熬出来。回望像下世纪，情感的风筝半天吊吊飞不飛，懷中是留着地後天高的距離。多好奇，想知你在和我交技，或在布景下練氣。加點高度白酒，易保存，而且還更加的有香味。这个是我们昨天晚上熬好的虾仁酱，现在准备来装瓶。知道冷漠，互相捉迷藏，亦未察覺，誰更被對方需索，在你一鬆一緊中散了又聚，雨中的鐘錶都會累。何時方可把真心話練成絕句？我這一次做的比上次多一點，你們還是吃一吃啊。
看一下会不会比上次的更好吃。中秋节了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！